一个圆圆的小脑袋，抱上可爱的红鼻子，鼻子旁边呢，两条弯弯的曲线，两颗黑色的小豆豆，最后加上灿烂的微笑。哟呼，拉仔，我们出发喽！探险路上荆棘密布又坏蛋，倒霉事就在身旁。是否感到心中神奇小忧伤？千万不要彷徨。完了完了，这下怎么办呢？一起来吧，微笑的迎面灿烂，小小的光芒给你产生平安。身边围绕着小伙伴，让我不再孤单。加油，一起来吧，勇敢的自由飞翔，小小的太阳会充满力量。我就是无敌的乐乐香，永远不会漂流记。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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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树下，别跑！遇到海难的魔宾逊被海浪抛上了荒岛，他运用头脑与双手为自己布置了一个小窝。所幸小岛上到处都能找到食物啊。于是一段奇妙的冒险生活就从这里开始。见死不救没运气。来得正好，我们也和魔宾逊一样去窝岛吧。想一想，整个岛只有我们，可以随便宿营，随便打猎。别走啊。贝普，你有兴趣吗？有啊。不过我对你的生存能力不抱任何希望。默默公主，你去的话，骑士团就要找我麻烦啦。但是我可以帮你哦。还是公主最温柔啦。喏，这个送给你。宝石啊。在荒岛上能有什么用呢？原来没用啊。不，它可以钻木取火。太好啦。我也好想冒险呐。这是哪里啊？多多、少少、雅丽、公主，有没有人在啊？多多、少少、雅丽、公主，有没有人在啊？多多、少少。这里是荒岛。拉仔，我的意思是。
我可以像魔冰雪一样冒险了！耶耶，好威猛！威猛威猛威猛！再见啦，文明！比布，比布！烂仔，晚餐好了吗？比布，比布，那还等什么？冲啊！多多少少雅丽，你们不来可是自己的损失啊！比布，比布，太好吃了，太好吃了！拉仔，多吃点啊！拉仔，该吃饭了。我不。来吃吧，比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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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啊！啊！哎呀，天天都吃水果，我受不了了！比布，比布，拉仔，好大一只羊啊！哎呦，我想吃肉啊！今天吃鲨鱼哦，比布比布，比布，嘿嘿，乐乐乐乐，烤鲨鱼，我天天都爱吃。八年了，不知道摩尔庄园现在怎么样了。啊，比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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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找到你了，波波公主。当初我还怀疑质疑过你的生存能力，没想到你居然变得这么强壮，是我错了。没关系的，雅丽。乐乐，家里被我们照顾得很好，我们每天都在等你。多多少少，你们真是我的好兄弟。
乐乐，我们决定留下，以后就一起生活在这里吧。贝布，参见国王。好啊，好啊。我是国王，国王。好像在做很好玩的梦。我是什么梦呢？雅丽，快做饭。做你的春秋大梦。哎呦！王宫呢？你们的草裙呢？我一定是在做梦，你们都是幻觉。白日梦做过头，该清醒了。我的荒唐，我的冒险，我的肌肉啊！